南无大乘妙法莲花经，现在继续解释观世音菩萨普门品。这是从上边解释这个普门品有通别两事，同是分四科，一列名，二次第，三解释，四了解。列名次第讲过了，现在讲第三解释。解释就是解释上边的十普门啊，开这个十普门。十普门一，人法，第二慈悲，第三福慧，第四真应，第五药诸，第六明显，第七全实，第八本具，第九圆了，第十智断，第三解释。前解释人法，人法昨天已经讲过了，把这段给大家这个普门品单单解释观世音菩萨普门品，就这个品题，这里下道理很多，详细讲讲这个品题也好，要讲好几天啊，不晓得讲的哪一天，恐怕这有些地方大家，特别是非出发心的，听着听着就找不到码头了，我就找不到码头。要教论人法，三藏教啊，有门观众上我人，如龟毛兔果，毕竟不可得。但有五阴之法，乃是人空法不空。这教中处处讲一个人一个法，顿往人法写真空。什么叫做人？什么叫做法？哎，有很多人就搞不清楚了，因为这个法门当中呢，不是像我们一般就文字来解释，就文字来解释便当人，我们大家都是人，这个一句话就了了。这个法呢就比人就难解释了。什么叫做法呢？法这一个字概括很深很深的道理，都是众生的制作。人也空了，法也空了，哎，顿往人法写真空，那叫真空，达到本来无一物，对人法这两个字，四教解释都不一样。你比如说三藏教有门，观众上我人，如龟毛兔，龟毛兔骨哪里有的？没有，毕竟不可得。但有五阴之法，那就是众生假名，乃是人空法不空，器官此法无常生灭，能复见奈，
发生暖顶等位，善有漏五阴。既然此方便之法，成四道闲人。若法真无漏戒定慧等，既然此无漏之法，成四国圣人。若不闻法华实教，任运愚意灭矣。慧身敏智，自谓入于无余涅槃，人法都寂。其实绳在界外，方便游于土中，难比法性舍受想行识之法，称彼这个称彼土假名之人。此处讲这个，处处讲这个无因施法啊，众生假名。这是要这个有门讲，要空门观无因和假名为人，三假辅虚汇入空瓶等，发生暖顶等，列入浅说。鱼儿们亦如是。若摸惑眼中明人法者，亦不言人空法不空，亦不言懒识法体称假人用。但观淫戒入法，即假名人，性本自空，非灭故空。故大品经云：舍性如我性，我性如舍性。时从初心，终于后心，常观人法俱空。此复为三：一者但观二空，发生四解。既然如幻善有漏法，成性地如幻之人。次法真解，断见思贺。既然如幻无漏界等，称见地等如幻之人。而根顿见但见于空啊，不见不空，还于三藏同其回断。不搅绳在方便游于土中，懒彼土之法，称彼土之人。若根立者，即法真矣。不但见空，渐渐不空，了知人法二性不可断灭，则结入别缘。这别叫原教。第二，了知生死人法、出世人法，名为两别，而实相法性，非人非法，非是出世，其体常住，唯欲证此实相之体，故先观生死人法本空，断见思贺。既然方便五阴，成十住假名之人。次观出世人法本空，
不住处事无漏道中，但陈沙鹤既览方便无因成实行假命之人，次观二边人法皆空，不住二边无名鹤，既览方便无因成实回向假命之人，四法中道真名普无名鹤，既览十报果度常住无因之法，成十地菩萨常住假名之人。三者了知生死人法，出世人法，一一无非真如实相，故大论云：菩萨常观涅槃行道，以观人空，即是了因种子。故论云：众生无上者佛是，佛者即是脚，脚是智慧，即脚人空，一脚法空，故知观人空是了因种也。一观法空，即是原因种子。故论云：法者，法无上者，是涅槃事。是以生死因断，涅槃因兴，如水成冰，冰还成水。大经云：淫灭是舍，获得常舍，受想行识亦复如是。大品曰：菩萨行般若时，得无等等舍，得无等等受想行识，当知涅槃是无上法，然此法称无上众生，号之为佛。故知观法空是原因种子也。由于观人法二空，即是三种佛性。故大经云：众生佛性不计六法，是不离六法。这个六法就是指的人法空啊，加这个三佛性。不计六法，不离六法。不计者名正因佛性，非因非我，非因故非法，非我故非人。上面讲这个非因呢，就是非这个五因。非人故非了因，非法故非远因，故言不计六也。不离六法呢，是不离众生空而有了因，不离五因空而有远因，故言不离六法。佛从初发心观人空法空，修三佛性，立六即位，成六即人，
成六句法。那么现在观世音菩萨普门，观世音菩萨的普门，为是究竟之人法，即是分正之人法。那就是说，这个这段文的这个总结，观世音菩萨假使说不是究竟人法，那就是分正人法，从本来讲就是究竟人法啊，从果后行因啊，这个依附处事前途护持，那就是分正人法。就是前一番问答是焚世无上之人成观世音，后一番问答是焚世览无上之法故称普门。当知人法因缘故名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也。现在是第三解释，解释什么呢？解释观世音菩萨普门，就是这几个字啊，普门呐、啊，怎么解释呢？就十门来解释的，这是第一，就人法来解释啊，就人法称为观世音菩萨普门。这是第一啊，还有第二第三第四还有第九第十，一直到圆了啊至断。不然的话，这观世音菩萨普门这个四几个字怎么解释法的呢？有种种，有十法来解释。这是要人法因缘故称为观世音菩萨普门品。第二，要慈悲解释啊，第二是慈悲啊，啊，上来这个施普门法啊。一是人法，第二慈悲，第三福慧，第四真应，第五药珠，第六明显，第七全实，第八本寂，第九圆了，第十至断啊，要这个十颗，这个十普门啊，解释这个观世音菩萨普门这个题目。上来人法解释过了，用慈悲解释，悲悯悯伤，慈悯爱念，悯故拔苦，念故娱乐。然而但其慈悲是心不牢固，许法弘誓，加持使其坚固，譬如工匠造物啊，解屑随父随父相应，若无娇妻则有零落。这是举个譬喻，工匠啊，比如木匠打个桌子打个板凳啊，桌子板凳啊，桌面桌腿什么都有了，就差呢把它组合在一道。但是这个组合在一道，如果
中间不用点胶漆，这容易脱落啊。这是举这个譬喻呢，譬如菩萨的慈悲心啊，心不牢固，须发弘誓，加持世间。所以说我们平常发这个四弘誓愿，一个是发誓，一个是发愿，发了愿以后还要发誓。这个誓呢就等于说是工匠造物，还要用这个胶漆，因为我们现在打这个竹子板呢也用呢用胶水这不会掉，永远不会掉。就是菩萨发了慈悲心，发慈悲心还要发誓啊，用以要界使其坚固啊。誓愿如胶，要心不退，悲心泯杀，拔于世间苦果即因，清凉誓愿。所谓众生无边誓愿度，烦恼无尽誓愿断，慈心爱念，欲于除世间之道因，除世间灭的果，这是与这个道因灭果之路。清凉誓愿，所谓法门无量誓愿学，福道无上誓愿成。前面讲一个人法凡圣不同，要六凡法界，要四圣法界凡圣不一样。那么现在第二讲这个慈悲，慈悲讲这个大小也不一样，大的就是大乘教，小就是小乘教。若三藏四六度行人，观分段生死发苦，是度无边众生，观见思颠倒戒业，是断无尽烦恼，观此因果无常生灭，念念流动而修对治，是学无量法门。关于真谛无为之理，世称无上佛道，如此慈悲，即是圆有座四谛。所起的这个四弘誓愿，这是就三藏教来讲。若是通教的行人，观生死八苦如幻如化，在众生颠倒未为真实，即其誓愿度如幻众生贪嗔痴等如幻如化，众生颠倒为之受苦恼，即其誓愿断如幻之烦恼，观即舍是空，以如幻故乃至即是是空，即贪嗔痴等是空，一如幻故，非灭故空，性本自空，空亦不可得，
而众上不能了之，即空，即其誓愿，如幻，即其誓愿，学如幻法门。又观涅槃，设有一法过涅槃者，我亦说如幻化，而众上未有佛道可求，记住佛想，记起誓愿，称如幻角，角如幻众，如此慈悲，誓愿无生死地说起。这个慈悲要四教分大小，上通两教是小慈小悲啊。其实这个四弘誓愿呢，有啊有无作四谛，一个无作，一个无生四谛啊。这个有作四谛呢，在教中讲就是生灭四谛啊。这个四教有四谛啊，生灭四谛、无生四谛是藏通两教，无量四谛、无作四谛是别圆两教，这不一样啊，讲人法有凡有圣，讲四谛分大分小，上来讲的呢就是藏通两教，一。这个四谛发四弘誓愿，如此慈悲誓愿无生四谛所起也。若别教行人关于因缘生法，假名无量，实界身裸，应许分别倒立众生，拿着尘空取证，观此苦果，非止一种，分断变异，皆名为苦。啊，这是到了别教啊。尽其誓愿，度九界众生无量之苦，啊。由无量计，所谓二合五住，浩若尘沙，即其誓愿，度九界计，寂寂无量，智亦无量，所谓三指三观。三指三观的法门，四种涅槃，六种无为。这个四涅槃是性净涅槃、有余涅槃、无余涅槃，还有一个呢就是无住处涅槃，六种无为，六种无为是真空无为，遮灭无为，非遮灭无为，不动无为，还有这个真如无为，这个都是真如无为啊，虚空也无为啊，虚空什么都没有，它怎么违法的呢？有四种涅槃，有六种无为，即其誓愿，令他同证。如此慈悲是无缘，是缘无量四谛所起。若圆教行人观一切法实相真如圆融法界，非为非顺，非名非难，而无名难，则为顺圆融法界，是非为非顺，
非命非难，而无名难。嗯，这个字，他这个书上呢，掉一个字。嗯，非命非难，非命非难，而无名难。难故则为，为之则有苦集因果。掉一个字，啊。智慧明故，则顺之，则有道灭因果。缘此为顺因果而起弘誓。譬如此时不作心想，任运悉铁。慈悲一耳，不作众生故。菩萨的无缘大慈，通体大悲，像什么样的呢？他举这么个比喻，像磁石一样，磁石就是那个吸铁石，吸铁石吸东西，做成有什么吸东西呢？他就专门吸铁的，别的东西不能吸。这就借这个磁石吸铁。这个磁石吸铁是不假作意的，啊，不假作意的，反正你摆在那个地方，你是铁的就吸，不假作意的。嗯，菩萨的大慈大悲亦复如是，啊，这叫做无缘大慈，通体大悲，所以讲是任愿拔苦与乐，故名无缘大慈大悲。菩萨就是原教的菩萨，从初发心修持无缘慈悲，立六际位，临于究竟。现在讲到这个前一番问答，明大悲八苦，一心成名，即得解脱。后一番问答，明大慈娱乐，现身说法，节令得度，当知以大慈大悲的因缘，故名观世音普门也。上来第一，当知是人法因缘，故名观世音菩萨普门。这第二，以大慈大悲因缘，故名观世音菩萨普门。这个我们都知道啊，观世音菩萨就是大慈大悲。下边第三，用福慧来解释，福慧亦名定慧，即照妙智，无有不朗，如镜高悬。福的禅定醇厚滋发，如明灯净油，亦称目柱。这个目柱呢，就是一个眼睛一个腿，目柱两倍如清凉池。我们常讲的啊，但有眼睛不行，但有腿也不行，目柱兼备如清凉池。这个目柱就是指的福慧具足，啊，清凉池这个池就是涅槃，涅槃称为两种庄严，庄严法身。誓词定慧亦有多种，三藏以无常观理为慧，以观念熏修种种事禅为辅，以定知慧法真无漏，所证天然的真理名为法身，通教但以体法异于西法。这个通教跟三藏教观法就是一个根立一个根顿，根顿用虚空观
根蒂呢就用体空观啊，就这点差别，其他都一样啊。别教则以圆修智慧与住禅定，住开中道法身，这是讲这个别教啊。圆教则以实相观智为慧，实相既定为辅，共显非定非慧之理呀。啊，定慧显的这个理，而这个理呢是非定非慧啊，虽然是非定非慧，但是这个理要以定慧来显，就这么个道理。这个理名为实相，又叫做法身。菩萨就是圆教的菩萨，从最初发心修这个不二定慧啊，不二定慧的定慧，定是即慧之定，慧是即定之慧，就是定慧不二。立六即位，临于究竟，六即嘛就是礼记、名字记、观恨记、纷争记，这个相思记、纷争记、究竟记。现在讲前问答是智光照难应记八苦，是从慧庄严以得名。后一番问答首览严定普现舍身，是从辅庄严以得名。当知是以辅慧因缘，故名观世音普门品啊。第四就是用这个真应来解释真身应身，既然是以福德庄严法身啊，然后就可以这个法身呢就可以起作用。法身没有福慧庄严它不起作用，既然有了福慧庄严法身，法身起了作用，这个应呢就有真应二身啊，是真应。真名不伪不动，应名成事根源。若弃实相不伪不动之理，既能称即事缘而应。譬如揽境行对应成，此之真应不得相离呀、啊。真应二身不能相离的啊。若外道修有漏通，虽能变化，譬如瓦石光影不现，不可名为应。未破四柱，未显偏真，哪有中道的远真呢？若二乘作意神通，亦不明应啊。譬如图画作意乃成，了不相似。把这个关一关啊，了不相似，战争偏真出于三界，不大中道不动之理，故非圆真，从何起应啊？啊，这讲这个真应，说是外道不可名为应，比如瓦石，它不能现什么影子，它也没有破烦恼，也没有能够显这个偏真之理，
二圣人所有的神通，神通称为应，二圣人的神通不名为应。为什么呢？譬如图画作意乃成。为什么呢？为什么作意呢？二圣人那个神通啊，怕他不入，他不入定就没有，要入定才有呢。啊，所以一个出家人到奇书，到这个奇缘经社去出家，他说他没有上根，他还是入定观的，不入定看不到，是作意的神通，故名为应。什么样才能叫应呢？忽来忽现，善来汉现，不假作意，大乘不尔，得实相之真，譬如得于明镜，不惜于作意。你这个镜子摆那个地方，镜子从来也他也没作意啊，法界实相是随对随应，如镜邪相，于真不殊，而乃名为真迹身应。菩萨从初发心，立六即位，临于究竟。他这个地方呢，讲的临于究竟，他是讲这个菩萨。今前问答，名真迹不动，法界获益，是从真身得名。后问答，名随机广利，除末多端，是从应身得名。当知观世音菩萨普门是从真应因缘而有的，这是第三。现在解释第四，第五。第五解释这个药珠，药呢就是药树王，珠就是如意珠王，菩萨既然有了真应二身，怎么样应机？这个真应二身就现这个两种身，药树王是八苦的，如意珠王是雨落的，药树王疗治苦患，出奈女经。如意珠王能与众宝广出诸经，这诸经都有，如意珠王，这我们这个法华经中也有啊，细珠玉啊，记住啊，那都上经，三藏通教。三藏教、通教、别教，每一教都有治病，都讲治病的，也讲愚宝，而所治不偏，所愚不普。现在叫圆教名之，如华严经说，有上要术，七根深入，职业四步，根经职业皆能愈病。现闻秀珠无不得意，那个药术王，这个药术王浑身都是宝，
哪怕你就是药树王这个有都他身上有这个气闻一闻都能治病的啊，说见闻嗅住无不得意，菩萨一耳大悲寻身行生利物，这叫做大药王身。嗯，上次我们答应过的啊，给大家讲个故事，就讲这个大这个药药树王身，这都是譬喻菩萨大悲八苦大慈娱乐，嗯，种种示现。这个药树王这个故事出在《卖女奇遇经》啊，就是佛在世的这个奇遇，是个医王，佛专门治众生的心病，他呢这个奇遇呢专门治众生的身病。他就是这两个人呐、啊，在过去在因地中发过愿的，我治众生的心病，你呢就众生的身病。众生都这有病嘛，就是两种病嘛，要不是身病，要不就是心病。啊，这个奇遇跟这个奈女怎么连在一道呢？那个奇遇是奈女所生的，这个奈女。什么人生的呢？是树上生的，倒不是人生的啊。这个树呢，这个名字叫个艾树，这个树的名字叫艾树。我们这个我们的中国呢，我就好像这个艾树呢不大听着说过，杨树柳树蛮多的，松树柏树也有，这个艾树。奈女呢，这个女人呢，这个女的就是从这个奈树生的啊，奈树生的这个女奈女奇遇呢，就是奈女生的啊，这个奇遇她生下来以后，她从这个生下来以后，她那个手上呢就拿着这个药囊药具啊，这个故事啊，有的人是晓得的啊，你们晓不晓得吧？啊，晓得我就不说了，因为这个故事嘛，大家去看看就晓得了。佛说奈女奇遇经，如是我闻。一时佛在罗越齐国与大比丘前250人聚，菩萨摩诃萨天龙八部大众集会说法，当时人民施者无量，不施者，因为佛说法嘛，这个人民呢，都来供佛做布施。当时有一个贫人、穷人，这个穷人穷到什么程度呢？没有东西，什么都没有，钱财没有。人家做布施嘛，都是好吃的、好穿的、好用的啊。他就有一个烂坏手巾啊，穷得这种样子，这个手巾呢也还不是个好手巾，新的，又烂又坏又脏，他就有这个东西啊，意欲布施，他就想啊，我这个东西拿去布施恐怕不太好，据此物呢怕这个东西不好啊，犹豫不决
而是座中有一比丘尼，这个比丘尼的名字叫个奈女啊。即从坐起，整理衣服，坐礼，长跪，插手，不佛言，说是世尊，我自念，就是个奈女啊，自己啊，念呢，就是回想回忆，先是生波罗奈果，为贫女人，当时有佛名曰迦摄，施与大众围绕说法啊，我说法嗯啊，我在那个时候呢参与这个法会，闻经欢喜啊，想到布施啊，想是想布施啊，愿无所有，虽然有这个心愿，我没有东西，自为贫贱，行用悲感啊，益他缘普，没东西想办法到人家这个果园的想去祈求果罗，当以食佛，嗯，结果呢，被他乞讨的来了，啊，得一奈，就得这么一个奈树生的这个果子，啊，大而香好，这个果子蛮好啊。同时呢，不但得到这么一个奈果，啊，经一波水，嗯，并奈一美。就是一波水一个奈，当时呢那是奉上迦摄佛啊，即众僧啊，福之至意，佛晓得啊，虽然这个贫女啊，贫女啊，就是当这个奈女啊，这个比丘尼这个奈女啊，那个奈女，这是她奈女将她的过去的事情回忆，嗯，以这个一奈，一波水供世界，供这个迦摄佛，啊，福之其意，咒愿受之，分布水与奈，一切周遍。原此辅作受尽升天，得为天后，下生世间不由抛胎啊，这个奈女的来源，哎，这树上生的啊，九十一劫生奈花中啊，奈树长的这个花呢，这从这儿生出来的，不是从父母生的，嗯，九十一劫，嗯，得这个果报，这果报从哪来的呢？就是用这一个奈，一波水，啊，得这个果报，啊，而且端正妙好，常侍宿命，今至世尊开示道演，而是奈女以戒，所以这个奈女就是有的一个比丘尼，她就是一个奈女，以这个为这段因缘，说这么个来历。比丘尼奈女离佛以后呢，仍然归到自己的本位啊，这个佛在世的时候，就是这个佛呢，就是指释迦牟尼佛啊。唯耶离果有这么一个果，一个小国土，这个国家呢，果王的那个花园里下啊，自然长了一个奈树
也好像是自然的，就是没有哪个去种它，自然长出一个这么个树来，这个耐树。枝叶繁茂，啊，实又加大，好像这个耐树长起来蛮大的，啊，啊，这个枝叶茂盛，长的果子也大，既有光舍，这香梅非凡，这个结的这个耐果又香又好吃又甜，啊，我这说了这口水就掉下来了。这个王宝奈此树，这个树嘛，当然了，哪个不欢心的呀，像个宝贝一样啊，是非宫中尊贵美人不得谈此奈何。出了他这个王宫里向的啊，尊贵呢，这么个大臣了，这么宰相啊，什么夫人才能吃得到呢，啊，别人吃不到。当然这个尊贵呢，啊，也一个人吃不到，另外这个果子呢毕竟是有限制的，你得吃拿来吃，哪有那么多呢，啊，当时他这个国家有一个繁殖居士，财富无量啊，一国五双，又聪明博大，才智超群，王重赖之，就是国王对这个繁殖居士呢，既富贵又聪明啊，这个国王呢就是很器重啊，器重器重，就把他聘为大臣，请这个繁殖居士做大臣啊。那么王呢，请他吃饭啊，恭贺他呀，啊，请他吃饭。饭吃好了，以一耐饱与之。所以现在这个，我们这个现在的人的生活，你看看，我们要请客吃饭，这饭吃过了，马上水果就上来了，成了习惯了。国外也是这样的，哎，他好像这个，那个时候也是这样的，这个国家也是这样的。这个繁殖，这个国王请他吃过饭以后呢，就给他上了这么一个奈，啊，啊。王请繁殖范氏势必以耐宝与之，他把这个当宝贝啊，啊，繁殖见耐香梅非凡，没看过这么好吃这么好看又香又甜，他就问这个国王啊，他这个耐树是一个树，是不是有这个小啊，小树，就是从这个树根儿里像发这个小树小芽出来，他那个意思呢就存心呢，你这个国王这个大树我想得不到啊，常来到你这儿吃呢恐怕也吃不到，你要是有那个小枝条我弄着去回去回去种种栽栽，将来我也能够有这个耐，我也好吃啊。他就问着王曰：“此奈树下宁有小材？小材呢，就是小枝条，可得其否？我能不能够讨一颗，讨一根？”王曰：“大多小材，很多啊！你看我们这个岗子有好多树啊。”在树根底下就都长出很多的很多的这个树苗出来啊，大豆小菜无恐防起大树遮出去的，因为这个我也为了保护这个大树让它正常的生长，所以长出这个小枝条我给它修掉，修掉
啊，说是你要要那可以啊，啊，五年级的我给你弄给你弄去个把你。当时呢，记一奈与繁殖，给他一个小奈树，给这个繁殖。嗯，繁殖得到这个奈种，啊，回去嘛，回到家呢就把它种下来，种下来以后嘛，就是培养啊，天天浇水呀、啊、施肥呀、啊，啊，日月长大，枝条茂好。树也长起来了，啊，一年、两年、三年下来，哦，结果子了，结这个果子，光彩大小，跟那个果王花园的一些个奈树结那个奈果呢，哎呀，啊，这个繁殖欢喜了。这哈子我的财富比你古王也不差不多少，我的智慧也不小于你，就差这个奈树没有，我现在奈树也有了，哎，我跟你古王有什么两样啊，啊啊，啊，繁殖大喜，再想想我家的财富无数不减于王，就是没得这个耐数，一位不如啊，今现在我已经得到了啊，威武简王啊，哎，三年结了果子了，果子慢慢长嘛，长嘛长着成熟了，成熟了嘛，他就折下来就取了就吃了，不吃倒也罢了，这个一吃啊，看是蛮好看的，就这个味道不一样，果王给他这个奈的吃起来啊还好吃的不得了，他长的这个奈呢又苦又涩不能吃，哎呀不能吃啊，反正这个心里想想不好了，我下了这么大的功夫啊，满心的欢喜，那这个都不能吃，什么道理呀、啊，啊，他心里想想想，一定有道理。恐怕果王那个花园里想栽这个奈树，那个他那个土地好啊，我这个土地不好，还是肥料少了，还是施施肥料不对劲儿，这有关系啊，后来嘛他就。打听，这究竟你这个果王那个奈树，这个奈树结的这奈果这么好，这是怎么培养出来的？哦，它不是用粪浇的，也不是用水浇的，啊，用什么浇的呢？用牛奶浇的。用这个牛奶啊，牛奶，还不是就单单那个牛奶啊，他是说。取白牛之乳，一饮一牛，用一百条牛这个挤这个牛奶，把这牛奶给一个拧这个一条牛，复取此一牛乳煎之为鹈鹕，用鹈鹕浇这个树，那不是照办啊，以灌耐根。天天浇，天天浇，到了明年，浇了一年下来，到了明年呢，这个果子结好了呀，再一吃啊，味道变了，好吃了啊，跟他那个王，果王给他的果子一样，如往夹奈，而奈树变，他这个繁殖。这个奈树结了果子了，好吃。同时，从这个奈树旁边，忽然生一个解瘤，解瘤就是将要从这个地方呢，另外长一个枝条出来。
大入手掌，日月增长，凡至行念，互有此解流，恐方其实，是欲砍去。啊，恐复伤树，砍去恐怕把伤这个树啊。啊，连日思维，迟回未决，怎么办？不怀着砍去难看，怀着砍去又怕伤这个树，互复日思维，没有解，而结中互生一枝，从这个结巴上的呢，忽然呢长出一个树枝子出来，正直向上，一直朝上长，红枝挑好，红枝呢就是圆，又直，高出树巅，一直长，超过这个树头，去地七丈，七梢，乃焚作诸枝，周围旁出，性如燕盖，长这么一个枝条出来，长，上头也有枝叶，长出来像一个伞盖一样，形如燕盖，花叶茂好，胜于本树，就是从这个耐树旁边长一个枝条出来，胜于本树，繁殖怪枝啊，这个繁殖都奇怪了，这个树又生一个，从这个树上的那旁边生一个小树出来了，比这个大树长得还好，不知枝上当何树，因为树高了，又有树叶子长得，枝叶茂盛，不晓得这个树上长的什么东西，蛮奇怪的，乃作站阁，登而观之，这树高了，这也看不到，有那么多的树叶子，怎么办呢？他就搭了一个台，我倒要看看这个上头到底什么东西，登而视之，见枝上燕盖之中，乃有池水，你看看这个，新生出来的这个枝条上面啊，还有一个水池子，上头还有水，都在树上长的，不是在地下，既有水池，又有清水，这个水呢既清又香，又有种花，色彩鲜明，皮是花下，它都这个繁殖啊，它搭了个站阁，往上看看到底什么，这个花怎么这么茂盛吧，它的还有水池子，看看哦，再一看呐，那个花底下有一个女儿在池水中，这个耐女就从这儿生出来的，在这耐树的上边，像一个燕盖一样，其实有花，花里像呢有水池子，这个耐女就生在这个水池子里头，繁殖这不是小孩子，这个繁殖就把它抱了，繁殖抱取归养长之，名曰耐女，至年十五，颜舌端正，田下无双，宣闻元果，有七国王同时俱来，这个世间人呐，一个女孩子长得好，都来想要，七个国家，
同时俱来一凡之所求聘那女啊，一位夫人，凡之大恐怖，不知当以与谁，我给哪一个啊？你们都要给哪？我就一个那女啊。乃于园中驾驭高楼，驾驭高楼，以奈女住上。这个国王呢，弄得没得办法啊，不是这个凡子弄得没得办法。你们都要，我怎么办？给你哪一个呢？他就搭这个高楼，把这个奈女呢，就摆这个高楼上边。他出来。告诉这个七国的国王，他说此女非我所生啊，她不是我生的，是那个树生的。自出于奈树之上，也不晓得这还是人还是天还是龙还是鬼，莫名其妙啊。今你们七个国王都来求我，现在呢假使说给一个人，你给一个国王，你六个国王当然就不高兴啊，不敢耐心，我也不敢不给你们，给你们怎么给或者那样。但是呢我现在这个把这个奈女啊放在这个楼上，园中搭了一个高楼，放在楼上啊，你们呢几个国王，你们自己开会啊，开会解决啊，你们自己想怎么解决，对不对啊？有应得者便自取去，你们开会决定下来呢，看哪个应哪应该得，应该取去。非我说是我们的办法，于是齐王口供争执，大家就开会嘛，还得了？你说各家说是我要，你要，他也要，纷纭畏惧。这个当中呢，这个七个国王当中有个国王呢，就是平沙王，平伯苏洛王的平沙王。大家开会，从白天开到夜里下，后来到了夜里下，平沙王从浮渡中入，这个平沙王啊调皮，他在开会啊，他就动脑筋了，我倒想想看这个奈女怎么了，他不是搭个高楼吗？他在想办法呢，从渡中浮渡中，就从地洞里下。他的夜里向呢，登高楼就至供宿，这平沙王跑到这个楼上去，跟这个奈女呢，这个奈女呢，什么叫供宿啊？就现在的话就发生关系了啊。明晨当去啊，到了早上了，这个平沙王下来了，那么这个奈女跟平沙王在楼上发了个关系，奈女就跟这个大王说了，说这大王啊，平沙王啊，他说大王，姓王为尊，他说你是古王啊，临幸于我啊，接待于我，今赴相舍而去。你跟我既然有了关系了，你这么还就走了，那这今后要是有了儿子怎么办呢？有了孩子怎么办呢？这若妻有子，那是王种哎，古王的儿子嘛，我是王种嘛，当何所负？在这生下来这个东西怎么办？这个平沙王就说了，王曰，若是男儿当以还我啊，如果要是生下来是个男的你给我，若是女儿那就给你啊，
你这个说刮嘴说不行啊，那你要留点东西下来。这国王当时把他手上戴的这个金环，金环之印，一夫耐女，以事为信啊。便这个做过了以后，平常王从楼上下来，跟这个大臣，跟这个还有他们六个国王呢，跟他们讲啊，哎，他说我已得耐女，与日一宿，也没有什么奇特嘛，啊，啊，还不是跟凡人一样，啊，所以我也不要，他虽然说不要，你已经跟那女发生了关系，那人家人也不要了。你说这人家这人还要吗？人家更多不要了。所以六个国王呢也就不要了，啊，所以军中称这平等阶层万岁。他说我王宜得那女，其他六个国王听了以后，随他去了，啊，便各还去。等到平沙王走了以后，这个奈女就有了孕了。当时奈女赐守门人言，若有人求见我者，告诉他我有病啊。到了后来日月满，十月怀胎嘛，就生下来一个男孩，颜貌端正啊。这个小孩子生下来手里下就拿着这个打针的这个针啊，还有那个装药的药囊啊，这是药王啊，这是药王，他生下来就带着来的。凡这个此国王之子而治药气，必是夷王。夷王就是药术王神啊，药术王神。当时奈女既以白衣裹耳啊，赐婢，婢就是使用的女人、女佣人啊，把她丢在巷子当中啊。把他丢在巷子当中。当时有一个王子叫做无畏王子，擎担乘车，欲往见大王。那么这个王子就是平昌王的王子前人平出道路。当时王子看见那个道路当中有一个白雾，白雾就是奈女把他所生的这个男儿用这个白布裹到，丢在那个巷道当中。既往既驻车，问旁人言：“此白布是何等呢？”答言：“此是小儿。”问言：“死还是活的？”他是活的。既然是活的，王子就把他叫人把他抱出来。抱出来，既然活的，王子呢就是。找这个乳母，这个小孩子嘛，找这个乳母这个养大，养活了他。凡至将此小儿欢抚奈女，欢抚奈女，这个名字呢，起个名字叫个奇遇，长到八岁，聪明高才，学问殊殊，无与伦比，这八岁的小孩子们欢喜跟小孩子在玩，这个小孩子多了，这个瞿玉生下来聪明他常常呢跟小孩子们轻视其他的小孩子，不如自己。这个小孩子也不买账，他说你什么了不起，
他你呢你呢你他说你这个小孩子你这个小孩子连个嗲嗲都没有，嗯，没嗲嗲啊，啊说淫女所生，他说你这个没这嗲嗲嘛就淫女所生啊，嗯，何敢请我呢？这个齐豫心里想就感觉到这个诺的，什么道理呀、啊？他说我没有嗲嗲，默而不答。回来嘛就问他的母亲，问这个奶奶。我是子嫂皆不如，我看着这些小孩都不如我，可是他说我不得嗲嗲，反而骂我不得个父亲无父之子。他就问那个奶奶，究竟我的父亲在什么地方呢？母亲就告诉他了，乳父正是平沙王是也。啊，那其余就说，平沙王乃在罗越七国去此500里，何远生我呢？啊，你这个父亲生我，那个平沙王离得很远的，离都是500多里，这怎么生我的啊？若如母言，何以正的？你说这平沙王生的，离开那么远，啊，跟父母在一块才能生儿子呢。父母离这500里路怎么生儿子呢？对不对啊？那有什么证明呢？这个奈女就是这个齐豫的这个母亲，把这个平沙王给他这个印环拿来给他看，他说这是乳父之环啊。齐豫省着见有平沙王的印纹啊，就像那个玉玺差不多，皇帝随身带的，宝印。啊，既然如此，平沙王这是我的亲生的父亲，那我要见去见父亲，他就带着这个此环，带着这个环，金环，往到罗越齐国，进入宫门，进入宫门，国王那个皇宫之门不能随便进去啊！他手上有这个王，有这个王印，哪敢拦他呀？门路何者？既到王前，为王作礼，长跪不王。这个平沙王回忆啊，过去的跟这个奈女这个一段姻缘，晓得这个齐豫确实是他的儿子，苍然惊之，他的联系，因为他既然是他生的嘛，那么他当然就是太子喽，啊，一位太子，设立2年，后来一直到了乌所氏王生。齐豫吟不王曰：“我出生之时，手把珍囊药器，是应当为医的。我生来就是应该做医生的，啊！虽然我现在是王子，我生来就是这么一个秉性，要做医生。说是虽然大王你把我作为太子，非我所要，我不欢喜，啊，我不欢喜啊。王今自有嫡子生矣。那个古王他不是一个夫人呢，他还有太子多呢，你还有嫡子啊，应系王位，我愿得行遗术啊。那好，王的我跟他说，王就让你行遗术就好嘛，你行遗术啊，就答应他。王曰：“汝不为太子者，不得孔氏王禄啊。应学一道，你既然想当医生也好，不当王子，当王子要做王子的事儿，受王子的俸禄，即不当王子不能空侍复受禄啊。想当医好，那我就找些个老师来教你啊，那我来教你，
所以他呢，平昌王就下命令，把这个谷中的啊竟是好衣裳啊上手的衣食啊都交给他。可这个齐豫啊，毕竟年纪还小，王子嘛，啊，七八岁。给他找来这么多老师教他医生啊，这小孩子也一天到晚贪玩，他也不学啊啊，未曾受学。这个老师心里下就想啊，折位之曰，这是一树必露称非，太子至尊所宜当学。这个医术对太子来说，哪有个太子去学医生的啊？固然是不是你这个做太子所应当学的，但是我们是奉国王之命来教你太子的啊啊啊！人大王之命亦不可违啊，受赐以来既有日月啊，大王叫我们来奉命，奉大王之命来教你，教有好这好几个月了，而太子呢一句话也不听，他光玩。假设国王要问我们，我们怎么回答国王呢？我不是失职吗？那个齐豫啊就告诉他这些个老师啊，他说我生来就有仪仗在手啊，故不大王卷起荣号求学遗书，岂复懈怠凡事读书呢？啊，这个意思啊，不要你们烦啊。为什么不要你们烦呢？你们那几个老师啊不错，是国王派的来的，但你们那点本事我不要学啊，无助学也啊。那么他就把这个本草的药方、真脉的诸经反过回来，反过头来就问这些个老师，你们懂不懂？这些老师被他一问呢，回答不了啊。他虽然没学，他什么都懂啊，我生来就是医王，你还教我什么东西呢？这个老师被问得无以为答啊，皆为皆下为齐豫做的，原来是来做老师的，后来听到齐豫这一讲一说啊，晓得自己不如啊，回过头来呢求跟这个齐豫来学本事。是说不能通，愿太子继续说之，开解我草生年之戒。齐豫便为广说其意，诸以欢喜。桔更齐头面作礼，承受其法。而是齐豫既自念言，王赐诸以度可学者，谁当教哪学一道？当时啊，有一个小国家呢，叫个德察失落国，有一位医生叫个乌提里，他的字叫宾切罗，极善一道，就是鼻能教我。当时齐豫童子就到那个国家，到他这个老师宾切罗所过眼，他大师，我今请仁者一位师范，就是拜他做老师了，从师学术
经七年矣，啊，自己想想，我今学习一术，何当有矣啊？学了七年了，是不是还要学下去呢？有没有到头的是毕业的时间呢？他就找这个老师，问这个老师，他说：“我今学习一术，何当有矣？”当时老师就跟他说了：“他说你在幽旬之内，你去找，啊，是地下长的，啊，你看看，不是药草的，你找到了。”啊，是地下长的，所有这个是什么长的？这个药草树木长的来，长的东西，不是药草的，你找得来，啊，这个奇遇他就，就说是神能尝百草嘛，是不啦？嗯，尝来尝去啊，他不得一个，什么东西都是药，都能治病，啊，什么苦的甜的都能治病。嗯，神能尝百草，就等于说这个奇遇尝百草，这师父叫他尝百草，在这一幽旬之内，你看看有哪一个药草不能做药的，你找找得来。这个奇遇跑了一幽旬，跑高了，秋迷非是药者，周径不得，没有啊，都是药，都有药用。你现在是我们不是的，你看哪一个花哪个草都要用啊，啊，所见草木一切物，善能分辨，知有所用，知有所用处，无非药者，笔记空还，空手回来了，都是药，啊，你叫我采不是药的没有，啊。不如是也，师今当知我与德刹罗国求非药者，面一游旬周径不得，所入用处，十大奇遇如今言去，啊，时到宜成，我就是他这个师父。与阎浮提中最为第一，啊，这阎浮提中他这个师傅是最为第一的，啊，他说我要是死后呢，赐父有辱，那你就第一了，那是你的第一是夷王，于是奇遇变形治病，有所治这于什么病他都能治，一治就好。没有病不能治的，死人都能治活了他，啊，啊，国内知名，啊，啊，后欲入宫，于宫门前封一小儿，这就说这个药，说这个说这个这个这个药术王。在这个宫门之前呢，遇到一个小儿，单巧担到一担柴火，从山上过去嘛，像这个漏斗大师嘛，天天打柴，养活母亲的担柴火。那个奇遇看到这个小儿担着这个柴火，这个小儿啊，身体里的五脏六腑他都看得到，啊。担着这个柴火，奇遇看这个小儿担这个柴火，这小儿的五脏六腑都看得清清楚楚，啊，就像我们这个照 X 光一样，比 X 光还灵，啊，奇遇心念是《本草经》说有药王术，他说我这个小医生。师父也告诉我的，这《本草药经》里向啊，说有这个药王术，啊，这个深山里头啊，有一种树，这个树就是药王树，浑身都是宝，从外照内，
见人福大，此儿桥中得物有药王爷呢？说这个小孩子担的这个柴火是不是有药王的关系？不然的话我怎么能看到小儿的五脏六腑呢？既往问儿，他就跑着问这个小孩子，说你这个卖柴的，你这个柴火卖不卖？卖多少钱呢？我十块钱。好，我给十块钱买的这个柴火。那么原来这个小孩子是挑在这个担子的，既然人家买了，他把担子就放下来，放下来以后不好了，看不到了，这小孩肚里什么都看不到了。这个奇遇心里就想，从这个柴火里行的不是说这一担柴火都是药树王，他总有一根是药树王的他就在这个柴火打开来，一根一根的照，照到一根也这么长有这么粗是我说的，反正有那么一根一照这个东西呢，放在你这个肚里一照，什么东西都看得到，放在你脑子里一照，你的脑子里什么都看得到好了，我就要这一根我那个都给你送吧，你吧，你挑着走就罢了更自思维，不知书中何者为是药王，便解良术，一一取之，与度小儿腹上，无所召见。这腹更取，如是尽两书交。最后有一小之，才常持许，试取一照，俱见腹内，欲其欲大喜，知此小之定是药王。细欢而巧，而既得钱，巧又如故，欢喜而去。而是其欲自念，我今先当治水，我现在也本事有了，药树王也有了，我要开始跟治病了，先给哪个来治呢？他说这个国家又是一个小国，又在边防，我今宁换本国开始我的医道，于是计换婆切陀国，婆切陀城中有大长者，其父12年中常患头痛。现在开始他这些治病的有这个大长者家的，像那有这个长者的女夫人呢，害了12年的头疼病找了多少医生怎么都治不好。这个奇遇来了，奇遇闻之，即往其家与门人言如薄长者，你跟你这个长者说游医在门外就是奇遇在门外，是守门人进入部门外，有一长者复问言：医形貌何在？我找这么多医生，什么医生都找着我，这现在又来个医生，他说能治这个病，你先看看他这个医生什么样的什么样的形貌盒子。这个守门人嘛就回答了他这是少年小孩子这个长者的妇人想他说老医生都那么大的本事治我的病都没治得好，你这个少年能治我的病他心里想有点就不大相信。次守门人于焉，我不惜于我，他说我这个病不要看他瞧不起这个小孩子，那些个老医生都是老资格的，这么多人都看都看不好，你能看得好不要看这守门人们就出来就跟着奇遇讲了说我已经给你禀报长者了，这长者之父说他不要你看，
其实就是说呢，如何不如长者父啊，你再回去跟这个夫人讲啊，暂听我这啊，暂听我这，就是你无论如何你要听我，我给你治啊。若差者随意于讷物，如果说我要是能够把你这个病治好，你这个害了12年痛苦的不得了啊，如果我要能够治好，你随便怎么酬谢我都可以，不酬谢我也可以。嗯，这个祈欲开始要行一道呢，先要显现本事，弄个开门红，是吧？用啊，是什么人又回去了？跟这个长者的这个夫人讲，那做如是言，暂听我治，若差随意如。医生嘛，你也给你看病看好了吗？要酬谢呢。长者父闻已，心里想，这个，要是这个样子，看不好，也还看不坏，对于这个报酬呢，也没有什么要求，试试看噻，守门人就把他喊进来，当时祈欲进入长者父住的地方，就问这个长者父呢，如何说话呢？患的什么病啊？答：患如是如是，我这个头啊，疼得不得了啊，还是12年的，治不好，痛苦得不得了。又问：病从何起呢？答：如是如是，就告诉他这个病是怎么起的，什么时候起的，啊，起了已经多少时间了，答言如许是，都问出答来，这个祈欲就表态了，他说：“你这个病，我能治，我能治啊，这个祈欲嘛，就看着就显本事了，即取好药移酥煎之，灌长者腹鼻。看来这个印度呢，那释迦牟尼在说治病啊，多半都用这个鹈鹕，这个鹈鹕在印度还是运用的范围蛮广泛的，那个耐树他浇这个耐树施肥呢，就用这个东西，是吧？那现在给这个长者父看这个病呢，他也用这个办法，移酥煎之，灌长者鼻，因为他这个病是头疼病，他就把这个酥啊，这个酥油啊，灌在这个长者父的这个鼻子里上去。这个鼻子灌怎么灌呢？怎么灌呢？灌在里头去。这灌在鼻子里上，从鼻子里上灌进去，这个酥呢，从鼻子里灌进去，就从嘴里上又吐出来，酥酥俱出。灌进去是纯粹的是酥油，吐出来以后呢，也有酥油，也有鼻涕啊，这鼻子就醒，这个鼻涕一道道流出来了。你看看这个病人呐，流出来嘛，这个东西就不能要了，不错呢，那个鼻涕口水在那流出来，从鼻子里灌进去的，从嘴里流这个鼻子口水还要吗？你看这个病人呐，这个妇人呐，他赶快找个东西把它盛下来，盛下来以后，把这个吐出来这个酥油取掉，把那个吐呢口水这个东西丢掉，当时这个祈欲看到，心里想啊，我给你治病，
给你治好了，就是看你这副腔调，我就给你治好了，你还能酬谢我吗？你这个小气鬼啊，从鼻子里面灌下去，从嘴里面吐出来，那就不能要了。哎，他不要。当时这个齐豫呢，心里想就感到愁眉苦脸的，我这给你治好了，然后你酬谢我什么东西？这个小气鬼啊。哎，这个张德富心里看到啊，心里想，你看他这个文上啊，病人既起气承之，接道苏便收取，唾则弃之，是其欲见矣，心怀忧恼，如是少苏还不干净，从这个鼻涕口水里向分出来的还干净不干净啊？啊，由上令信，况能报我啊？我给你治好，你拿什么酬谢我啊？是吧？啊，病者见矣，问其欲言，如愁恼也？答曰：时而，确实的。问曰：何故愁恼？答曰：我自念也，此少数不敬，由上令信。后来那个妇人就讲啊，他说你要晓得了，我们这个当家人不容易啊，为家不易啊，虽然是从口子里面淌出来丢着口气，我也把它分出来，对不啦？分出来以后做什么呢？虽然不能吃了，这个苏是不能吃的，那点灯可以啊，夜里想点灯嘛，还可以照明照明啊，事故收取。他说你不要烦，你只要给我治病啊，你不要看我小气，我这大方还在后头呢。他如但治病，何有如是呢？笔记之人那个宣这个奇遇嘛，就给他治去，给他治病啊，病结果治好了啊，治好了，长者付于40两金，给他40两黄金呐、并奴婢称，因为这个妇人是大富长者之妇，这是有钱啊，你不要看他这个小气啊，他有钱啊，这就是人就是这个来之不易，他这个大家嘛也是来之不易的，给他40两金，还给他奴婢车马。这个齐豫啊，想做这个以往头一次给人治病，这个旗开得胜啊，得了这么多的报酬，得这么多的报酬啊啊，这个你从这个齐豫给人家看病所得的报酬，他就有一个报恩的思想啊，这还长呢，恐怕明天还讲一篇，这是这音乐啊，就将开个头，好不好？今天讲的明天再说啊，这个顺便再给大家说一说啊，这个天气逐渐的要转凉了。大家要有好多地方要注意啊，虽然是过夏，也不能太随便啊，我们是一再给大家说，目前就是从这个目前这以上这一段时间以来，宝门寺是一个大乘道场，现在呢毕竟呢还有这么多的女众在这里作为客遍参加活动的，但是必须做到啊，男女有别啊，我看到有不如法的地方我就要检点啊，
瓜牵不纳履，礼下不正官。啊，你们每个人都有自尊自爱，男众也好，女众也好，这一点必须画得清楚。啊，那么用什么标准来画这个界限呢？我们的日常活动就是上殿、过堂、坐香、出坡、听经，你把这个几件事做好，按部就班的。除了这个以外，这个男众跟女众，你尽量尽量又尽量少接触。啊，你来做什么的？啊，来做什么的？嗯。有什么事情只能够男众也好女众，有任何事情只能够跟常住上发生关系。啊啊，若比丘，若比丘尼，啊，你们最好是少接触。啊，一切处一切事最好是少接触。啊，这个我们跟大家是一直在说，一直在说了，不能因为这一点给人家说闲话，是吧？过下是得我们比较稍微松散一些啊，上殿呢大大会议，过堂呢也是免疫的啊。我们也没有安排什么出国活动，坐香，也可以简短一点，这个都可以，啊，都可以，都可以呢。就是在这一方面上，刚刚我说的，大家要注意，大家注意啊。不要多说。如果在这一方面上，要是有人不能够遵守，那毫不客气，房子不能登。什么界下难居嘞？你也拜个一指师，他也拜个一指师，你们到一指哪一个了？啊，广寺这不是七十二家房客呀？啊，广寺只有一个主，啊，这一个主呢？搞得乱七八糟的，那是你在任何地方可以的，出了广门寺你们怎么搞都可以的，到广门寺那是不行的，啊，无论哪一个都不行，啊，原因就是一个给广门寺不能够给广门寺这个形象，沾污广门寺的形象，同时常常的规矩都是成就大家用功办道，没有坏心呐，哪有坏心呢？啊，你到广门寺来不是来搞自由市场的，我们这是道场啊，对不对啊？啊，那可是广门寺，我们是下定了铁心的，宁可无人是不可无法的，是吧？啊，人少点有什么不好呢？啊，说不定今天冬天打题，我们就是人就少一点，啊，不得人，不得人，我准备是进禅堂去做讲的，我什么也不干的，对吧？是不是啊？啊，多是好啊，但多了就乱了就不好，是吧？这就希望大家呢，要注意。啊，这不要注意，好吧，今天就讲到这里了。